什么武器用法非常另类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番茄。在吃鸡里，武器的类型代表了不同的用法，可是由于属性和配件加成，很多武器都可以改变本身的定位，换成其他武器的用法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非常另类的三个武器用法，你知道几个呢？第三名 ,MK14 当喷子。由于 MK14 单发伤害高达61点，还拥有全自动模式，只要压住前三枪，近距离钢枪基本上就是瞬秒，属于用法很多的连狙，完全可以当做霰弹枪使用。只是 MK14 比较稀有，不少萌新都不知道它的威力。第二名，蝎式冲锋枪。蝎式的定位是手枪，可是无论是模型、射速，还是比较低的子弹伤害，与冲锋枪都非常类似，并且它还能使用 UZI 的枪托，因此就有玩家把它当冲锋枪使用。实际上它的 DPS 还是太低了，实战用它钢枪胜率极低。第一名，又被 AKM 当狙。把 AKM 当狙击枪属于奇葩用法，虽然 AKM 可以装高倍镜，但是除了神仙，想必几乎没有玩家会把 AKM 当狙使用。毕竟 AKM 有很高的后坐力和镜头抖动，即使是高手也很难压住。小伙伴们，你还知道哪些武器的另类用法呢？欢迎关注、收藏、转发哦！我们下期见。